初恋这件小事 Love at First Take Up 是一部轻松愉快的青春喜剧电影，约2009年上映。电影以一个笨拙的少年为主角，他在初恋女孩面前显得非常尴尬和无助，但在追求过程中却经历了很多有趣的冒险。故事以幽默风趣的方式呈现，令观众不禁捧腹大笑。这部电影展现了初恋时那种奇妙的感觉，从少年少女的角度出发，讲述了他们如何进行追求、表白，以及在追求过程中遇到的各种问题和挑战。观众可以在这部电影中找到自己年少时的影子，感受到纯真和浪漫的氛围。在电影中，主角的女孩是一位自信、独立的女孩，她与主角的互动非常有趣，也为电影增加了一些深度。电影中的角色形象设计和演员的表演都非常出色，让人印象深刻。总的来说，这是一部非常值得观看的电影，尤其是对那些喜欢青春爱情题材的观众来说。初恋这件小事 Love at First Take Up 为观众带来了一个轻松愉快的故事，令人回想起自己年少时的种种，带给观众一份愉快和温馨的感觉。